如果说一个经济实力比你强10倍的男人出来撬你的墙角，兄弟，你能扛住吗？你不会真的在思考你能不能防得住吧？哎，你现在已经30、40了，正处于事业的黄金期，哪有那么多精力去浪费啊？王明阳在500年前就说过，破山中贼易，破心中贼难。也就是说，如果说你想让你喜欢的女人，让她对其他男人都要很高冷，但是唯独对你很野性，而且你想要得到她长期的忠诚，那你需要做的不是去防外面的曹贼，而是要向内求，去破掉你心中自己的那个贼。具体怎么做呢？今天交个会分3步给你们具体的讲一下，好吧？看一下你们是否听完以后能够自己去落实，去内化。第一步，破情这不是讲让你没有感情，而是你的情绪起伏无限趋近于0，你不会再去向伴侣诉说自己有多累，或者说有多苦。遇到困难的时候呢，你也不会去找朋友去倾诉，甚至连动态你都会很少发。为啥？在佛法里面有句话，默然无语。男人之所以变得强大，是因为他明白倾诉在某种程度上算是一种情绪乞讨，潜台词呢就是我没有能力去消化和解决这些情绪，我需要你帮我。就像是一个在外面受尽了委屈的小孩子，跑回家哭着说自己被欺负了。我给你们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在事业上呢，可能还不够成熟的男人，在面对甲方的刁难的时候，他会憋着一股气儿，然后他会去跟别人吐槽这个甲方说什么狗屁不懂对吧？哪怕这些是大实话，但是这对于解决问题来说，你们觉得有用吗？其他人是会帮你完善方案呢，还是能够帮你动用人脉，帮你拿下合作？都不会。所以成熟的男人他不是没有感情，也不是说没有情绪，而是他会觉得与其有这种精力，不如去尝试和甲方去沟通，去了解甲方的真实需求，以及对方想要解决的这种痛点，真正的去解决到问题。那他去拿到方式方法之后，他再去干嘛？去跟甲方来去说这一版能够很好的解决得了你们的这个痛点，没有问题的话，咱们明天就可以落地执行了。其实这个跟感情当中的核心逻辑是一样的。比如说他太忙了，忘了女人的生日，结果女人她就炸毛了他们呢是从来不会去解释说自己忙忘了，而是会淡淡的说一句，说什么我这个人不太喜欢解决别人的情绪，但是我会为了别人的冷静和礼貌买单，与其继续跟我闹别扭，不如趁你生日还没过，我带你出门给你选个礼物光累了咱们还能一起去坐会儿，去你最喜欢的那家餐厅，我呢已经安排好让人留了位置了。那这么说的话，你的格局和框架就是碾压他的。如果你是希望对方理解你很忙很累，那在女人的眼里你就是一个很脆弱的男人，只要你在女人眼里是一个弱者，那女人她自然就会来对抗你。所以在感情里面，很多时候女人作闹的对象并不是你，而是你内心那个不能解决问题的幼稚的人格。第二个表现来了，破爱，就是你不会再渴望纯粹的爱情了。我说过很多次了，亲密关系的底色是什么？是价值交换。长期关系的建立一定是建立于一个男人能够解决现实问题的基础之上的。如果说一个女人跟着一个男人3天饿9顿，哪怕对方是个傻子，也该跑路了吧。很多年轻人他就悟不到这一点，他在谈恋爱的时候呢，就希望女人对他的爱是发自内心的，是纯粹的，一旦混杂了物质需求，他就会觉得失望愤怒。而成熟的男人他早就戒掉了这种精神洁癖了。在感情里面，其实他也是希望对方是爱自己的，但是他不会因为女人的爱需要物质去证明而就会感到痛苦，反而他会因为自己有实力就是有实打实的这种价值可图而感到极度的踏实。所以你们会发现，这部分男人他对感情对女人是非常舍得的，因为他们会明白，毫无利用价值的人就连被算计的资格都没有。但正是这种思想才会让这部分兄弟反而会搞不定喜欢的女人，因为你们示爱的方式只懂去砸，10万不够我就砸100个，最后呢往往都只是在放大对方人性的贪婪，而不是他对你的爱意。这部分兄弟你要做的呢，应该是运用你自身的稀缺性和价值去吸引女人再用实打实的一些利益去稳固这段亲密关系或者说是婚姻，用你不可替代的一些价值去兑换对方的忠诚，这个才是你发展关系的正确方向。当然
这些都是需要根据你的一些个人情况分析去打造的，所以我在这里就不太方便多说了，好吧？如果说你实在不知道怎么做呢，不要忘了交割是干嘛的。那我们再来讲一下第3点，就是透明，也就是说你开始不在乎外界的评价了比如说很多兄弟进入30-40岁之后呢，是一定会活出人生的第二春的他会开始可能会遇到一个意料之外的一个女生吧这个女人呢可能突然闯进你的生活，她的年纪或许不大，也或许呢跟你差不多大，反正不管年龄吧，总之她会让你平静到死寂的人生突然重新恢复活力了，重新点燃了你骨子里的这种对女人对世界的这种征服欲望。但是社会的舆论会告诉你说，你不能去追求这个真爱，哪怕你再爱她，为了你的名声，为了你现在稳定的生活，你必须要稳住或放弃。然后呢，很多兄弟就会放弃了，继续过着一成不变毫无激情的无聊生活，精神呢也会回归虚无，你活成了所有人都期望的样子，但唯独丢了真实的自己。甚至有一些深情的兄弟到了7老80的时候，他还在拍大腿去后悔，哎呀，我他妈当时怎么就不能勇敢一点呢？那有用吗？现实可不是短剧没有重启这一说法。所以说，如果你遇到了一段不在计划内的爱情，并且你也确定自己深爱他，觉得非他不可了，那就勇敢一点，得到他。相比于外界的评价，你更应该听一听你自己内心的想法，活出一段不后悔的人生。我知道有的兄弟会问说，那要怎么做呀？方法其实有很多，但是前提是你要有足够强大的管理关系的能力，否则很容易步入深渊。毕竟这种特殊情况呢，需要根据你的具体情况去分析，我就不在这里去给到一些这个标准答案了，好吧？总之千万不要因为上头而莽撞，否则后果怎么样，我说实话你们不一定能够承担得起。最后呢，焦哥还是那句话，跟着焦哥多学人性用人性去主导关系，好吧？下课。